将会锋脉华丽转身，最后一页八度泪崩。不带胸残难求勇，不带要修补心情。将会华丽转身谢幕，44年艺界人生画下句点。将会封麦演唱会在故乡高雄最后一场，开场歌曲选了《异界人生》，这最能代表他的44年歌唱生涯，台上台下哭成泪海。全场上万粉丝给予最热情支持，二姐感动的眼泪干了又湿，全程哭了8次。唱完最后一首歌《幸福的温度》，二姐眼泪决堤。麦克风是我小时候唯一的玩具，也是我这辈子最有价值的东西，今天晚上以后就不再属于我了。他把陪了他25场的麦克风放进水晶珠宝盒，并以特制金钥匙锁上，就此封麦。二姐向观众深深鞠躬，含着泪水转身离开，44年的异界人生正式谢幕。25场封麦演唱会，从舞台布置、嘉宾安排，二姐的用心，粉丝都感受得到。您在我的心中是永远的 superstar， 有一天你想要回来，我会打开双手，雷神的欢迎你。二姐知道好多粉丝爱她，之后还是会为了公益献身，以解粉丝相思之情。我是比别人提早上班，所以我会提早下班，出现在公益，我觉得应该是接下来我要做的事。我觉得我的后半辈子，我应该要自己有好好的生活。过娱乐新闻，期待跟二姐再相会。报道，他们都是苹果日报的爆料公民，你还在等什么？每月两则爆料被采用，月领20000，每周点阅数最高再送奖金50000元，现在就加入苹果爆料公民行列。